1997年年底，郭刚堂决定换一种特殊的方式寻子。一辆摩托车，一面印着郭震照片的旗子，还有一个破旧的挎包，两件换洗的衣服，还有妻子做的印着烙画的葫芦。郭刚堂带着他全部的盘缠上路了。他骑着摩托车，以山东聊城的家为起点，北到漠河，南到海南。21年的时间里，除去新疆、西藏，郭刚堂骑着摩托车走遍了大江南北，走遍了每一个可能有消息的犄角旮旯。车子坏了又修，报废了就再换一辆，没有钱了就风餐露宿，甚至有的时候会垃圾堆里将就一晚上。即便这样，他仍旧不愿意放弃。他说，只要我在行动，孩子就能离我更近一点。如今21年过去了，漫长的寻子路上，郭刚堂帮助过几十位走失老人和被拐儿童回归家庭，但是他的孩子找到了吗？这个旗子上的字儿虽然有些模糊，但是我还能看清关键的一些细节。你的儿子叫郭震，就是照片中这个孩子，你找到他了吗？目前还没有。最接近孩子是哪回？能不能跟我们讲一讲？有一次啊，那个孩子是临沂的，后来呢我们打听到这个孩子呢在这个淄博打工，我呢就是一直在等待的这个亲子鉴定的这个结果。其实当时呢，就是咱们相关的这个警方也以为这个孩子就锁定了，就是我家孩子了。因为这个孩子左脚上的那个疤和小六位置是一模一样的。第二呢，这个孩子呢他小名也叫震，所以呢我感觉那肯定就是我家孩子。所以大家呢很负责任的，就是从9点多搞一次搞一次的数据，弄到4点才给我说。他那个电话打进来的时候，我们那个亲戚啊就摁着我的腿说，孩子你冷吗？其实那是深秋，房间里根本不是太冷。我说不冷，他都摁不住我的腿就一直抖。我母亲呢就走过来，就扳着我的头就说，孩子你要是想哭你就哭出来。我妻子呢也过来抓着我的手，我啊只是往下掉眼泪，我没有哭。所以希望来了又破灭了。对，对于我们这些丢孩子的家长，like an addict, do I gotta have it? I ain't even playing, got a really bad habit. If it moves, gotta grab it. Fuse like a magnet, lose, won't have it till I'm doomed in a casket. I ain't playing, gotta